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紫糖。今天我们来到了一个公园，从拉斯维加斯到这里大概开了半个多小时的路。然后这个公园有好多的羊，在汉德森边界处吧，一个小镇上。小羊挺可爱的，长得像羊驼现在。嗯。脚还没起来。看人家是走了。这真像的。成年公羊可以达到140到200磅，母羊就90磅到150磅，脚越大就是公的，像这种弯脚的就是公的，啊，这种就是母的。穿错了，应该穿个短裤过来。太热了。这天咱俩要去海边，估计都晒爆了。加州气候不一样，好不好？这些羊溜达了一圈，现在都趴在后面休息了。吃饱了，躺会儿。嗯，齐刷刷的趴在那儿。这里有一个儿童游乐场，这里还有打网球的地方，一个篮球场。那你下次可以带个篮球过来玩了。我们走到前面去看看密德湖。